小福公公，你这是？殿下赏了我一锭金子，我高兴。李安和赵武觉得奇迹呀，殿下刚才那么生气，小福公公竟然还能得赏赐。小福公公也是个有义气的。狗狗荷包。狗狗荷包？什么玩意儿？很快，他们就看到了殿下腰带上挂着一个没见过的荷包，上面绣着一只白毛狗狗。殿下，这荷包真是独特好看呀，跟殿下齐配呢。这荷包一看就知道是用了心的，绣的可真好。赏。谢殿下。娘娘，你为什么咬殿下呀？他还说我疯了，你们说我疯了吗？宝儿珠儿点头，见侧妃娘娘看过来，又赶忙摇头。太子殿下龙章凤姿，东宫里的女人哪个不捧着殿下？只有娘娘竟然敢咬殿下，这下殿下肯定生气了，不会再来昭华殿了。好了，你们两个就别为娘娘操心了，殿下和娘娘很好，放心吧。如果太子殿下真生气了的话，娘娘现在就不会坐在这里啃猪脚了。袭击一国储君，那可是大罪。夜幕降临，太子殿下又来昭华殿了，甚至还比以往来得更早。宝儿珠儿的心放下来，悄悄地退出了寝殿。江不喜坐在书案前练字，阴影遮头。北君临俯下身来，你还来？有心人愿暮暮朝朝。吃饭了没有？吃了。吃了什么？猪蹄。比这只好吃。他是有气死人的本事。北君临头疼，手也痛，他生病了，要包容。江不喜看到他腰带上挂着的荷包，伸手过去，北君临急忙按住。送给姑就是姑的了。太子殿下就这么想当我的狗？北君临脸色难看，要不是看在他生病了的份上，早拉他去砍头了。好啦，江不喜拍了拍北君临腰带上挂着的小荷包，北君临低头看去，明黄色的荷包上，一条威风凛凛的金龙飞腾在七彩云中，荷包里外两面都可以用，狗狗翻过来就是金龙。虽然我知道你很想当我的狗，但是一国储君还是得注意点皇家颜面啊！乏了，去沐浴了。北君临看了眼江不喜的背影，又看了眼腰间的荷包，黑眸绽放亮光。他大步追上江不喜，揽他的肩膀入怀。一起。那你得伺候我洗头。哪次不是我伺候你？你走过红叶落满手，青丝变白首，盼君归来这枝头，只等到雨落花满楼，两人何时能回眸？你走过山河为谁留？这山情厮守，千山暮雪才看透，奈何为此心如旧。一日早朝，太子，你的手是怎么了？父皇被一只野猫咬了一口，不碍事。可有寻太医？儿臣等一会儿下朝就去太医院。那就退朝吧，让太子早些去看太医。皇子们个个憋屈，他们还有事奏呢，就为了让太子早点去看手，就这样退朝了。殿下回东宫吗？去趟太医院。殿下，您手上的咬痕可是您昨日说的那位病人咬的？这位病人可是对殿下重要的人。她是我孩儿的娘亲，是侧妃娘娘。太子殿下膝下无子嗣，第一个子嗣就在江侧妃肚子里，这是人人都知道的事。殿下，侧妃娘娘有孕在身，确实会出现情绪波动大、喜怒无常这种症状。什么意思？微臣极有可能误诊了。胡太医汗流浃背，主要是昨日殿下描述的太过异于常人了。怎么可能是误诊呢？你看，他就像疯狗一样咬姑，他还在姑腰上掐了好几下，青一块紫一块的，他还打了姑一巴掌，他不是疯的是什么？胡太医抬起袖子，疯狂擦拭额头上流下来的冷汗。他没敢说是家暴，也不知道他听到了太子殿下被家暴的控诉，会不会被灭口啊？殿下，傅太医隔3天给侧妃娘娘请一次平安脉，不如问问傅太医，毕竟微臣也没有跟侧妃娘娘接触过。好，姑倒要看看江氏到底疯没疯。傅太医匆匆而来，给太子殿下行礼请安。傅太医，江侧妃最近的身体如何？殿下，侧妃娘娘身体一切安好，腹中胎儿也很好。那傅太医觉得江侧妃也无疯病的症状？殿下，侧妃娘娘双目清明，口齿伶俐，脸色红润，能吃能睡，一切安好。意思是并无疯病。那你给姑解释解释，她为什么像疯狗一样咬姑？这会儿轮到傅太医疯狂流冷汗了。殿下，侧妃娘娘此举，臣以为……难怪胡太医匍匐在地上，冷汗直流。
天杀的，太子殿下被侧妃娘娘家暴，千万不能传出去，不然他们这些知情人怕是也活不成了。你认为什么？傅太医慌乱中扫到太子殿下腰间悬挂的荷包。他昨日去给侧妃娘娘请平安脉的时候，曾见过侧妃娘娘在绣这个荷包，如今竟然挂在太子殿下身上。臣认为侧妃娘娘对殿下用情至深，只是不知该如何表达。姑自是知道，那个疯女人如痴如醉的爱姑。他爱她，旁人都能瞧清楚，可见他有多爱她。太子殿下面色缓和了一些。起来吧。谢太子殿下。殿下，郊外庄子传来消息，那个江大姐上吊自杀，现在已被救下了。北君临刚走出太医院就收到了消息，他不喜江家人，他们曾经逼迫江不喜改嫁，光是这一点他就非常不悦，所以江家人来皇城都有半个月了，他还没跟他说。派人看着，别让人死了。是，殿下。江不喜懒散地躺在软榻上，在宝儿桌的按摩下，舒服的都要睡过去。迷糊间，换了人都不知道，只感觉怎么手好像变大了，掌心的温度变热了。北君临接替了宝儿桌的工作，给他按摩。江不喜猛地睁开眼睛，这才发现换人了，可是说什么都晚了。轻声弹一曲琵琶，撩动谁心猿意马。胭脂点春啊，晕红霞，生花。摇啊摇，月下情浓无话，晃啊晃，缠绵一地红纱。春光啊，偷来那一段风流无暇。月下脉脉情话，晃啊晃，天香红了。春光阴呀，弹一夜佳话。干嘛突然问起我娘家的事啊？江家人1个月前来了皇城。江不喜一下坐了起来。他们现在在哪里？我让人安排在了郊外庄子。我有一个小弟叫江小明，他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应该没事吧？什么叫应该没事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动气做什么？小心肚子里的宝宝。刚才的时候你怎么就不说小心肚子的宝宝？北君临哄了他好一会，搂着他重新躺下了。江家人出来皇城那1-2天，打着太子岳家的名招摇撞骗，吃霸王餐，我就让人把他们积在了庄子，弄些脏活累活给他们干，别的可什么都没有干。不过今天下面的人传话说，江家大姐上吊了，被救下来了。北君临声音异常冷淡，他的热情只给了江不喜，对其他人都很冷漠。老实点，不要打脸，不然明天上早朝，大臣们又看我笑话了。明天你下朝后带我去京郊庄子。好，那你去母后宫里等我，我下朝就去找你。北君临并没有拒绝，他想去见家人，他便带他去。睡觉吧。江不喜闭上眼睛，很快便睡了过去。江不喜起床后，先去给太子妃请了安，便去皇后宫里了。皇后娘娘坐在凤椅上，听着后宫妃嫔的唠嗑，无聊地抚摸着趴在腿上的胖胖。突然，腿上的胖胖动了，一下窜了出去，朝着殿门口奔去。皇后娘娘看到殿门口的那道身影，眼尾弯了弯，嘴角含笑。凤仪殿里妃嫔们也看了出去，随后个个眼中出现惊艳，有深渊的女子。皇后娘娘看到她，又满脸笑容。那女子恐怕就是那个怀了太子殿下第一个子嗣的寡妇江氏了。皇后娘娘，这江侧妃年岁几许？18了，要不是有了身孕，如此年老色衰，怎能做太子侧妃呢？18就年老色衰，那他们是不是老得可以埋进土了？外界的传闻甚是离谱，什么丑陋不堪，什么年老色衰，没一个真的。皇后娘娘，听说江侧妃是寡妇之躯，可是真的？她也是个命苦的。听说她跟以前的相公极其恩爱，后面相公出意外死了，就变成了鬼魂，日日守在她身边。如果有人欺负她，她那鬼相公就会夜间锁了欺负他人的命。可令人感动了。宫妃们却一点都不感动，只感觉阴森森的，感觉汗毛都竖起来了。皇后娘娘看到妃嫔们个个见鬼的模样，借着帕子掩饰，红唇勾了勾。本宫乏了，散了吧。她才没空跟他们聊了，她要去看阿喜和他的小皇孙了。江不喜坐在软椅上，开心的撸猫。胖胖，你是不是又胖了？抱着都重了不少。
胖胖现在一天都要吃7、8条鱼呢。胖胖，你可真幸福，跟了全天下最尊贵的一位女主人。母后，江不喜看到皇后娘娘来了，眼睛发亮。皇后娘娘后面跟着的北君临，心里一股股冒酸水，暗骂一句小白眼狼。看到母后这么开心，见到她每次都没个笑脸，还骂骂咧咧，两者待遇一对比，北君临心里就更不平衡了。母后也是，以前巴不得她多来凤仪宫，现在看到她就是不待见的样子，她是被他们孤立了吗？江不喜正要抱抱属于她的强大凤腿，这凤腿一天不抱，心里总是不踏实。结果还没抱上，就被醋羹打翻的某人拽走了。哎，北君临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母后，儿臣有要事在身，改天再来给你请安。皇后娘娘就知他来，准是来跟他抢人的。这话都还没说上一句，就拉人走了，气得心里对这个儿子更加不待见了。以后见到太子来，闭门谢客。啊！江不喜被北君临从凤仪宫拉走，塞进马车里。我还没跟母后说话呢。说什么？跟我说也一样。我要跟母后聊生小孩的细节，你能聊？你看，你什么都不会。阿喜，不如我们聊聊如何怀孩子的细节。江不喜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还是那个亲一下都像个贞洁烈妇一样的北君临吗？你坐那边去。江不喜赶他去做侧面，北君临冷哼一声，坐去侧面，一只穿着绣花鞋的脚嚣张的抬起，放到了他腿上。腿酸，给我捏捏。这疯女人究竟知不知道我是太子殿下呀？腿不要了就砍掉，腿不要了就砍掉。江不喜嘴一扁，哭唧唧起来。杀千刀的，人家的男人又体贴又温柔，我找的男人简直不是个玩意儿。娘子有孕在身，腿酸了让他捏捏还不肯，留着有什么用？我北君临太阳穴突突跳。闭嘴！沉着一张脸，骨节分明的大手帮他捏起脚来。小腿肚那里多捏捏，酸得很。北君临一口牙齿都要咬碎了，敢让一国储君暗腿，也就他了。知道我是谁吗？北君临啊。北君临是什么人？北幽国的太子。哼，原来你还知道啊！你可知让太子给你捏脚，该当何罪？那你打他呀，是他害我腿酸的。北君临见过小人得志的人，但没见过小人得志这么明目张胆的。江不喜当作没看见他难看的脸色，心安理得地享受着他捏腿，吃着点心。那这脚酸不酸？酸。娇气。相公你真好。江不喜一个亲吻落在北君临嘴角，北君临薄唇微勾了下，很快又抿直。下不为例。还有。做梦，我不会再帮你捏了。我说的是还要亲你。只等到雨落花满楼，两人何时能回眸？庄子门口，拜见太子殿下，拜见侧妃娘娘。就在这时，一道人影冲了过来。袁秀珍表情扭曲着，上手就要去抢江不喜发件的赤金步摇。贱女人，这些好东西都是我的，给我！袁秀珍还没碰到江不喜一根头发，就被踢了出去。哪里来的刁奴，竟敢冲撞侧妃娘娘，给姑拖出去砍了！是殿下。江不喜，你快跟太子殿下说，你要把侧妃之位让给我，你快说呀！北君临蹙眉看向江不喜，江不喜摇头：“我可没说。”你敢把我让给别的女人，我掐死你！江不喜沉默了1秒：“那让给男的行吗？”北君临太阳穴猛地一跳：“你再说一遍！”开玩笑的，开玩笑。你下回再开这种玩笑，定不轻饶你。江不喜咕咕啄米点头。太子殿下，我能生好多小皇孙，我生的肯定比江不喜的贱女人的好。你快让我做侧妃娘娘，快接我去皇宫过好日子。太子殿下，我们滚开！振儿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娘啊！振儿。随后苏氏通红含着泪花的眼睛恶狠狠看向江不喜。贱丫头，你好歹毒的心！你大姐想要侧妃之位，你就让给她怎么了？都是一家人，你大姐过得好了，你才有好日子过。等大姐做了侧妃娘娘，她给你个婢女做做，又不是不管你，你为何要如此歹毒的害你大姐？一荣俱荣，愈损俱损，你知不知道啊？江不喜虽然知道苏氏没安好心，但还是被他这逆天发言给逗笑了。这母女俩脑袋是塞屎了吗？他们觉得侧妃之位是什么？村里的烤土豆、烤地瓜，让了就能吃上。他们把皇权当什么了？把太子当什么了？贱丫头，我告诉你，长姐如母，长兄如父，有好东西理应要先孝敬爹娘、大哥大姐。从今天开始，你把侧妃之位让给你大姐，
还要给你大哥封个丞相，否则江家没有你这个不孝不义的女儿。这是你亲娘？不是，后娘。他口中的大哥大姐是他带来的拖油瓶，不跟我是亲的。难怪如蛆虫一样令人恶心。苏轼看江不喜的眼神恶狠狠的，想要把他剥皮抽筋一样。殿下，他看我的眼神像要吃我一样，我好怕呀！把那老太婆的眼睛给咕挖了。江不喜没想到随便一个郊外的庄子竟然这么奢华。这个庄子好漂亮啊！这里有圣汤，等一会儿你要去泡吗？北君临怕他不懂什么是圣汤，解释道：圣汤就是从地下涌上来的泉水，常年保持温热，不会冷却，泡上一会儿能消解疲劳，强身健体。我要先见我弟弟。江小明来之前，江不喜先跟北君临说了一下情况，省得他不知道连带着讨厌江小明。我说的这个弟弟是我后娘跟我爹生的，他可不像苏氏母子三人讨厌，他很好的。我上次回娘家，我后娘他们要把我嫁去黄员外家，也是我弟帮我泡出来的。殿下，这江家小弟为人肯干勤劳，从不惹事闹事，分派给他的活儿，他也都好好做完。干完活后，他会利用空余时间跟着庄子的护卫们练些拳脚，就连护卫长都对他称赞有加，说是块好料子，也愿意让他跟着，有意想培养他呢。如此说来，你这个弟弟倒是个不错的。殿下，我这个弟弟从小就是我的跟屁虫，跟我可亲了，他也是我唯一血亲的弟弟。江不喜已经打算把江小明留在皇城了，他在深宫能力有限，替他谋不了前程，还是得要靠北君临，所以北君临这根大腿还是要抱的。你爹呢？江不喜脸上的表情冷淡下来，他就是个畜生，不配为人爹。如果可以，我情愿没有这个弟。北君临眯了下眼睛，江小明很快就被人带来了，连带着还有江福贵和袁心安。江小明看到江不喜，眼眶瞬间泛红，真的是姐姐。奴才拜见太子殿下，侧妃娘娘。江福贵站得笔直，什么拜见太子殿下、侧妃娘娘，他是他老子，哪有老子拜见女儿女婿的？袁心安也没有跪，他是太子的大舅哥，自然是做妹婿的来孝敬大舅哥。结果下一秒，他们的膝盖窝就被踹了一脚，重重的跪下了。快起来！侧妃娘娘，奴才说什么奴才？你这样讲，姐就不高兴了啊！你是我血亲弟弟，永远都是改变不了的。这是姐姐新找的相公，你快叫姐夫。江小明哪里敢叫姐夫？他在庄子里听过最多的就是太子殿下何等尊贵身份，岂是他们这些贱民能攀附的？你姐说叫什么，你便跟着叫什么。姐夫。也不知道是不是江小明的错觉，他似乎看到了太子殿下眼底划过了喜悦。妹夫，妹夫，我是你的大舅哥。妹夫，我既然是你的大舅哥，那你怎么也得封我个丞相做做，还要赐个大宅子，多一些奴仆丫鬟，最重要的，给我找个世家贵女当夫人。毕竟我这个大舅哥有面子了，你这个当妹夫的才有面子，对吧？这是你那后娘带来的拖油瓶。江不喜点头，难怪长着一样让人恶心的嘴脸。妹夫，你什么意思？北君临抬脚踩在了他脑袋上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敢这样跟姑说话？我是你大舅哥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姑的侧妃姓江，你姓什么？袁心安哑言：你个狗东西，也妄想攀附姑。北君临脚下用力碾压，袁心安痛叫起来：女婿，兴安虽然不姓江，但是他娘带着他们嫁入江家，就是江家的人，是喜丫头的兄长。女婿是你叫的吗？老东西，我是江不喜的爹，你是他新找的相公，自然是我女婿。老东西，他们才是你的家人。江富贵一口气哽在心口，上不去下不来，脸涨红，气得浑身颤抖。他不敢冲着太子发难，怒看向江不喜：你个不孝女，你就是这样对你亲爹的？我们都来了皇城这么久了，你人见不上就算了，也不说给我们安排安排，当上娘娘竟然还跟你老子摆上架子了。哼，爹，你还是先看看你心爱的女人吧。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！谁干的？江富贵哪里还有往日的怜惜之情，只感觉头皮发麻，忍不住后退。哎，爹，你退什么？这可是你最爱的女人，你不认识了？哎，你不是为了讨好她，把她一双拖油瓶儿女当宝，自己儿女当草吗？既然如此，你男人一点啊，继续把她娘仨养下去呗。你个不孝女，闭嘴！这么好的一家四口，怎么不让人说啊？你的好儿子袁熙安，你的好女儿袁秀珍，苏轼又善解人意，多好的一家四口啊！我相信你一家四口肯定会过得非常好的。来人，把这一家四口赶出皇城，让他们过幸福日子去，永生不得再入皇城。是，殿下。我不走，我好不容易才来到皇城，我才不要回白水村，
江不喜，我不要你让出侧妃之位了，我也不贪心了，我愿意嫁一个皇亲国戚世家公子，只要可以留在皇城，我保证再也不找你麻烦了。袁秀珍，你脸可真大，还你愿意嫁，想屁吃呢！就你这种女人，去给那些皇亲国戚世家公子洗脚，人都不要你。你为什么可以当上侧妃娘娘？自然是因为我美呗。太子殿下对我一见钟情，再见倾心。你呢？你能吗？北君临瞅了他一眼，又瞅了他一眼，再瞅了他一眼。美倒是挺美，但脸皮也是真的厚。女人，我抓烂你的脸，我看你还怎么勾男人！江不喜冷手一巴掌结实的扇在了他脸上，把他脸打偏，反手又是一巴掌。袁秀珍，回白水村去，找个光棍汉嫁了吧，以后好好过日子。江不喜，你个贱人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袁秀珍愤怒地喊着，被人拖走。蓦然回首间有你在我身边。妹妹啊，大哥保证，以后只有你才是我唯一的妹妹。袁秀珍那个，我绝不会认她做妹妹的。以后那要是再敢欺负你，大哥我第一个饶不了她。江不喜无语地翻了个白眼，这母子三人都有大病，听这种人说话，就像吃了死苍蝇一样恶心难受。殿下，这袁心安屡次祸害清白姑娘，那些姑娘家好可怜，如果放她回去，肯定还会再犯的。江不喜，胡说八道什么？我都说了，以后只有你一个妹妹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来人，把这畜生拖下去净身，省得再祸害别的姑娘家。是，殿下。不，我没有，不要，滚开！江不喜，你丫头，都是你，为什么你不把好东西让出来？我一双儿女生来就是享福的，所有的好东西都应该是他们的。江不喜，你个贱丫头，你凭什么不让给我的真儿安儿？凭什么不让？爹，你还傻站着做什么？还不扶着你心爱的女人，带着老天赏赐给你的一对好儿女回家去？哼，养大别人种，亏待自己宰的蠢货。江富贵突然惊觉醒悟，喜丫头，爹错了，爹被苏氏欺骗，才会如此的糊涂。爹以后都不会了，原谅爹好不好？给爹一个机会，让爹补偿你。你别说了，听得我都想吐了。不孝女，我都道歉了，你还想我怎么样？老子生了你，你敢不管老子，我就是告到皇上那里去，也站得住脚。北君临不耐烦挥手，拖走。姐，我想跟随爹娘、大哥大姐回白水村。小明，那样的家，出身一样的爹娘，你还回去干什么？以后你就留在皇城，你不用担心，有姐和你姐夫在，你不是一个人。姐，我不想留在皇城，我喜欢乡下，我惦记家里的鸡，惦记家里的地。小明，那样的畜生爹娘、大哥大姐，你不必有负担。他们落得今天的下场，都是他们造的孽，他们自己承担，你没必要累积自己一生。他们是我的亲爹娘、亲大哥大姐，留在皇城跟姐姐一起好吗？姐姐有姐夫，马上小外甥也要出生了，姐姐有了自己的家，不再跟我们是一家人，仅此一别。姐姐保重身体。江不喜看着江小明离开，眼泪掉了下来。在那个窒息的家里，跟屁虫弟弟是唯一给过他温暖的人。别哭，你舍不得他走，故让人把他绑了便是。江不喜摇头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不停往下掉。北君临手忙脚乱地哄他，哭得他心都乱了。以后何处能寻你归途？袁秀珍的舌头不知道被谁割了，痛苦的呻吟。袁熙安被净身了，血流不止。苏轼被挖了眼睛，搂着儿女哭嚎。江富贵看到如今这番场景，头皮发麻。三个都废了，他怎么能跟这些人生活？我要休了苏轼，从今天开始，我跟他娘三个没有任何关系。你带你娘他们回去白水村，我要留在皇城。这一切都是你娘还有你大哥大姐做的恶，他们走了，喜丫头自然就原谅我了。父女之间哪里有什么隔夜仇的呀？能帮我把我爹的腿打断吗？殿下，江家人已经出了皇城，派人暗中跟着江小弟。殿下这是有意栽培江小弟，有太子姐夫做靠山，这江小弟未来的前途怕是不可限量。北君临来到了圣汤池，水雾缭绕，如同仙境一般。不哭了。北君临的细吻带着痒意，他偏了偏脑袋躲避。不要！北君临转过他身体，低头想要吻他的唇。你奸不奸呢？都说了不要还来。还在想着你弟？跟我说说你以前的事好吗？北君临知道他娘家应该不是什么好的，但没想到那么糟糕。在那样的家庭长大，他疯些也是正常的。北君临觉得以后应该要更理解他一些。北君临安静地听着，直到他说累了，在他怀里沉沉地睡了过去。
一个小巷子传出几道淫笑声，几个臭烘烘的乞丐按住一个女人。快摁住他，我先来，等我爽完了，你们一个一个来。他怎么呕血了？快走，快走！袁秀珍就这样一身脏污的死在了昏暗肮脏的小巷子里。江不喜听到袁秀珍死讯已经是2天后了，他异想天开要在皇城嫁皇亲国戚过富贵生活。他临死时也不知道他梦醒了没有。怎么还不睡？想我弟弟。放宽心吧，他已经不是小孩子了。怎么不是小孩子啊？他才13岁，身板那么瘦弱，江家人又那么畜生，他一个人如何应付？离开皇城，他可是让李安赵武把你那畜生爹的2条腿打断了，哪个小孩子敢？江不喜眼露惊讶，没有人比他知道他这个弟弟有多重视家人，可就是如此重视家人的他，竟然会做出打断亲爹腿的事情来。如果做这种事情的是袁兴安，他一点都不惊讶，可是江小明，他还是吃惊的。不望你如此想着你这个弟弟，他也算是对得起你这份挂念。江不喜一下就明白了北君临话中的意思，他的弟弟是在给他清扫麻烦。殿下，他好歹叫过你一声姐夫，你可不能不管他呀。北君临不为所动，他姐姐对我态度太差了，我才不愿意管他。江不喜向来能屈能伸，仰头亲了一口北君临的下巴。卯时，殿中一片安静。太子殿下穿好衣服后，挂好小荷包，他就那么顺其自然地把女子小衣揣进了衣襟里，神色平常的，仿佛他只是收了一块自己的手帕。随后从仓库翻出去上朝了。昨晚北君临那条狗缠着他不停要，最后满意了，才松口说他当姐夫的，岂会不管小舅子？娘娘，少了一件小衣。江不喜脸一红，不用想也知道是谁拿走了。昨晚我沐浴后胸口闷得慌，没穿。金銮殿，陛下，二皇子奉命北征剿匪，不负圣望，勇毅过人，短短几月便荡平北疆匪患，百姓得以安居，商旅复通要道。二皇子不仅用兵神速，军纪严明，更体恤民情，安抚流氓。北疆军民无不感念其德，称颂其功。如此少年英雄，实乃陛下之幸，社稷之福。二皇子其勇可嘉，其志可赞，不愧是朕的好皇子。待二皇子班师回朝，宫中设宴，一干将才论功行赏。陛下圣明。北幽帝扫了太子一眼，太子一身明黄色太子朝服，威仪万千，衣襟处却探出来一根突兀的红系带。后宫佳丽3000的北幽帝自然一眼便知那是什么。北幽帝震惊的呛得咳嗽起来，一边咳嗽一边给太子使眼色。太子不要脸了，他这个父皇还要脸呀？父皇可是身体不适，儿臣派人去请太医过来。太子，朕无碍。他胸襟处探出来的红系带在晃荡，北幽帝的心也跟着晃荡，他拼命的给太子使眼色。太子啊，你藏在衣襟里的女人肚都跑出来了，那些迂腐的文官大臣要是看见了，还不得吓死？父皇，你的眼睛可是眼疾，儿臣派人去请太医过来。不用，朕没事。陛下保重龙体呀！北幽帝头疼，不管了，太子丢脸，又不是他丢脸。朕罚了，退朝。北幽帝从龙椅上起身，大步离开。走快点，省得等一下老脸都要被丢尽了。随着太子从面前走过，越来越多人看见了太子衣襟处探出来的红系带，很多人不敢置信的瞪大眼睛，他们是眼花了吗？这荒唐，简直荒唐！太子朝服一脚翻飞，明黄色高大挺拔的身影走出金銮殿，留下一众表情精彩的人。殿外等候的李安和赵武看到殿下出来了，结果下一秒就震惊瞪大眼睛，像见到鬼一样。怎么一副见鬼的模样？李安和赵武齐齐低下头，重重的咽口水，抬手指了指殿下的衣襟。北君临低头看去，一根红系带调皮的从衣襟里探出来，他太阳穴猛地一跳，从来冷静自持的太子殿下不冷静了。漂亮大手慌忙藏好那不能让人窥探的秘密，薄脸皮滚烫一片。从此皇室又多了一桩密事。5日后，二皇子剿匪成功，班师回朝，宫里大摆庆功宴。东宫门口，太子殿下站在马车前。殿下，臣妾让你久等了。走吧。在江不喜走过来之前，转身上了马车。太子和太子妃同乘一辆马车，侧妃乘坐后面那辆小一些的。臣妾见过太子妃娘娘，江侧妃不必多礼，谢太子妃娘娘。北君临看到江不喜站在马车旁，看着别的女人登上跟他同一辆马车，他身上的落寞把他的心揪紧。阿喜爱他，他一直都知道，如果知道会遇到他，他断然不会接受父皇的赐婚圣旨。
他身体里生出了一股冲动，明知不合规矩，但他还是喊住了他。江侧妃，你上姑着那马上来。江不喜心里骂骂咧咧，也不知道北君临那混蛋发什么疯，是嫌他过得太舒心了吗？要给他招些恨。北君临见江不喜还不过来，生气了吗？他对着李安赵武使了个眼色。侧妃娘娘，殿下请你坐前边的那辆马车。殿下，是臣妾考虑不周，江侧妃如今月份大了，确实坐这辆马车舒服一些。太子妃只见太子殿下了一声，没再多言。一时间，车厢里只剩江不喜吃东西的声音。你们聊你们的，我就是个蹭车的，不用在意我。殿下喜欢清静。江不喜瞥了北君临一眼，喜欢清静。他怎么不知道，很多时候他都累了，他还缠着他说话，他还经常抓着姑姑说话，好像有那个大病一样。进宫宴设在宣华殿，宴会是男女分开入席，男人在前殿，女眷在内殿。二皇子北景元这回意气风发，脸上笑意不断，不少大臣坐在席间交谈。你们没看二皇子和袁丞相脸上的笑就没停过。陛下如此大功，这下二皇子的声望是更高了。听说陛下……庆功宴，唯有坐在角落的一个人很安静，并没有去敬酒，没有交谈。此人正是新科状元柳青云。北君临啊，北君临，弄我去北边剿匪，不就是想我死在外面吗？没想到吧，我剿匪成功回来了。看着吧，经过此次，父皇一定会对我委以重任。北景元嘴角勾起一丝得意的笑。北君临淡淡的视线扫了北景元一眼，丝毫没放在眼里。他的手在桌案下把玩着荷包，指腹在上面抚摸。他第一次参加宴会，也不知道他适不适应。女眷这边，殿内非常热闹。太子妃、江侧妃，坐到本宫身边来。是，母后。太子妃江不喜一左一右落坐在皇后旁边，众人心道，不愧是亲儿媳，这待遇旁人自然比不得。太子妃也就算了，这江氏是何德何能啊？从乡野田间的寡妇之躯，到如今坐在母仪天下的皇后身边，没啥，完全靠的就是母凭子贵。如果没有孩子，她什么都不是。江不喜挺直腰杆，母凭子贵怎么了？她光荣，她觉得一个子嗣还不够贵，以后她要多生几个，榨干北君临，母凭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子贵，厉害死了好吧？江不喜吃饱了，出来走走，透透风。结果他没想到竟然会遇到柳青云。柳青云瞳孔颤抖，眼底先是难以置信的错愕，随即被狂喜填满。他还活着，他还活着。柳青云迈开脚步，大步朝江不喜走去。这一次，他不想再错过他了。侧妃娘娘怎么不走了？柳青云猛地停下来脚步。侧妃娘娘这4个字，如同化为冰钉，钉住了他的双脚，让他再也无法上前一步。傻站在这里干什么？一只手臂抱着江不喜的腰肢，江不喜抬头看到了北君临冰冷地盯着柳青云，他心惊，脸上却是不显。殿下怎么来了？寻你。他在宴会席中得到暗卫报告，说他出了宣华殿，担忧他，所以他便出来寻他。谁知看到了他跟老情人深情对望的一幕。好个江不喜，怀着他的崽跟老情人见面，他们什么时候勾搭在一起？私底下是不是也常常见面？北君临虽然知道不可能，但还是忍不住这样想。天知道此时他克制了多大的怒火，才没有让人去把柳青云拖下去砍了。殿下寻臣妾做什么？臣妾只是吃饱了，出来随便走走。不担心你带着姑的孩子到处乱跑？那殿下陪臣妾走走吧。北君临扶着江不喜腰肢，另一只大掌抚摸他隆起的肚子。两人从柳青云面前走过，柳青云退至一边，拱手行礼，心已经痛到了麻木。他久久保持着这个姿势，没有动弹。湖心亭四面垂下了纱幔，不让人窥探里面的情况。太子殿下的禁卫队守在四周，不让人靠近。不要！庆功宴上的宾客们不知道，中途离席的太子殿下此时荒唐地把一个女子按在怀里亲，两人身上的衣袍完好，却又似乎哪里不对。背着我见老情人？没有，不是老情人。姑要是不来，你打算跟他深情对望到什么时候？是不是还要拉着手一诉衷肠？没有，我跟他清清白白的。小骗子，你的眼睛都沾到他身上了。没有，还说没有？刚才在拱桥上对姑说话那么温柔，现在又这么乖，不就是怕姑杀了他吗？江不喜，你不要脸，偷偷喜欢同村的书生小郎君。我没有喜欢他。之前在放牛村，你送了几次饭菜出去，是不是送给他了？如果没有姑，你是不是打算爬上他的床，勾他生子？没有，柳青云是我的恩人，我从没有过如此想法。那他呢？也没有想法。柳青云是好人，见我可怜，帮过我几回，仅此而已。他是好人，哼，
那是他对你存有歹心，不怀好意。不是的，他不是这样的人。如此维护他，你还说对他没意思？北君临后悔刚才没把柳青云拖去砍了。你有没有对他做过那种事情？什么？就是在放牛村，你对姑做的那些事情。没有，那些事情我只对你做过。他喜欢你，他想要你做他女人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不喜欢他，只喜欢你，只想做你的女人。这句话成功取悦了北君临，他侧头吻住了江不喜的红唇，动作轻柔了下来。好阿喜，姑允许你喜欢姑一辈子。阿喜今天好乖，以后都这么乖好不好？外面有人，别按照我守着呢，不会有人靠近的。可是阿喜，放轻些，不会有人过来的。阿喜真乖。青丝变白首，盼君归来这枝头，只等到雨落花满楼。湖心亭外有3个世家小姐被拦了下来。抱歉，3位小姐，这里不能靠近。3位世家小姐出来透透风，走到这一处，见湖景风光好，就想去湖心亭坐坐。谁让你们拦在这里的？凭什么赶我们走？这亭子又是青鸾殿，还去不得不成？小姐是要违抗太子殿下的命令吗？3位世家小姐一听亭子里的是太子殿下，顿时变了脸色。不打扰了，我们这就离开。宣华殿宴席上，不少人发现太子殿下已经离席很久，没人知道他去干什么了。无人在意的角落里，一道孤寂的身影与热闹的宴席格格不入。他并不会喝酒，却一杯杯往嘴里灌，喉咙火辣辣，呛得他咳嗽出来也不停。无论怎么喝，都驱散不了心里的那股苦涩。北君临扫了角落里借醉消愁的柳青云一眼，嘴角勾起得意，真是可怜。北君临端正身体，抖了下衣袍下摆，摆正了腰间的荷包，散发着老子是阿喜正宫的气场。二皇子看到太子出去了那么久，回来还换了一件衣服，暧昧的笑了笑。江不喜回了昭华殿，泡了一个热水澡，身子总算舒服了一些。娘娘，听说庆功宴上陛下大发雷霆，取消了二皇子的全部封赏，还罚他去守皇城门口。啊？可这陛下是因何而怒？听说呀，是太子殿下呈了一张血书给陛下，上面控诉了二皇子根本就没有参与剿匪，整日躲在地方府衙声色犬马，醉生梦死。带领着2000精锐兵剿匪的，实则是一名叫萧厉的武将。剿匪成功后，二皇子为了独揽战功，竟然给这名叫萧厉的武将安了一个勾结贼匪莫须有的罪名，将他射杀了。江不喜知道那个二皇子不是什么好人，但没想到这么不是东西。更让他想不到的是，北君临上一秒还拉着他荒唐，下一秒竟然还能收拾惦记他位置的皇子。娘娘，二皇子一派很多人都受了牵连，被罚的罚，贬官的贬官，但很奇怪，殿下在这节骨眼上唯独提携一个人，那就是新科状元柳青云。江不喜惊讶不已，北君临竟然没有对柳青云不利，还提携了他。在湖心亭，他明明表现得对柳青云那样不善，甚至好几次他还感觉到了他的杀意，可为什么？太子殿下请留步。北君临脚步停下。殿下，臣资质尚浅，恐无法胜任内阁学士，请殿下收回成命。北君临看着眼前的柳青云，她容貌俊朗，温润如玉，难怪他的眼睛都要粘在他身上了。那女人惯会看脸，放牛村都是庄稼汉，有这么一个俊朗的秀才，那女人还不得天天盯着人家看？不要脸的毒妇！柳青这是不愿意为姑效命。殿下手下能人才将众多，臣一个榆木脑袋，实在难当大任，还望殿下收回成命。如果姑说是为了江侧妃呢？柳青云背脊一僵。北君临看到柳青云听到江不喜就不淡定的样子，心里不由冷哼一声。年岁不大，不好好用功读书报效国家，却一心惦记着同村寡妇嫂子，心思真是肮脏。读这么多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，一个寡妇有什么好惦记的？好好建功立业，以后多的是名门贵女，世家千金任其挑选。蠢货！殿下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江侧妃常跟姑说，柳青帮她甚多，是她的恩人，在放牛村里，你也是唯一对她好的人，她心里也早已把你当成了亲兄长。殿下，臣比侧妃娘娘小上1岁。北君临谎言被当场拆穿，没有丝毫慌乱。江侧妃说的是早已把柳青当成了娘家人，常常在姑耳朵边感叹说，要是能让柳青做义弟就好了。柳青云指尖颤抖，他知道这话断然不是他说的，也知道太子殿下说这话是何意，这是要断了自己和他的任何可能，连半分念想都不允许他有。殿下，臣身份地位实在不敢高攀侧妃娘娘，还望殿下帮臣回绝了侧妃娘娘。这柳青云实在不知好歹，北幽国太子的女人岂是他能觊觎的？
要不是杀了他，那毒妇肯定跟他没完，不然哪还能留他到现在？想得到他抬举的人不知道有多少，这柳青云倒还不情愿起来了。怎么放牛村出来的尽是不知好歹的人？柳青，孤会回绝江侧妃的，是江侧妃没有福气。她如今怀有身孕，没有母身傍家，又是寡妇之躯，在这吃人皇宫如履薄冰。待日后诞下子嗣，没有母族荣耀，母子俩也是在这深宫任人蹉跎欺凌。罢了，是她的命了。是啊，她的身份没有母家傍身，如何在这吃人的皇宫里活下去？放牛村都尚且如此，何况是皇宫呢？如今的腹中怀的是殿下的第一个子嗣，如果是皇长子，他没权没势，如何护得住啊？柳青，内阁学士不必再推辞，江侧妃可是求了孤好久，特地为你求来的，说是要报答你的恩情。北君临说完，抬腿就走。殿下请慢。北君临薄唇勾了勾，很快恢复如常。柳青可是还有什么事？承蒙侧妃娘娘不嫌弃，臣愿认侧妃娘娘为义姐，以后臣便是侧妃娘娘的娘家人。江侧妃听到定然会很开心的。江侧妃腹中孩子有如此文采斐然的舅舅，是她之福。李安和赵武对殿下这骚操作简直惊呆了，忍不住想要竖起大拇指说声高啊，实在高，把情敌变成了小舅子，还给江侧妃找了一个有前途的娘家人，绝了！有太子殿下的运作，这柳状元怕是要扶摇直上了，江侧妃也要有个鼎盛母家了。江侧妃任义帝是喜事，必须择个吉日，到时日子定下来，不会派人通知柳帝的。李安和赵武啧啧两声，这就叫上帝了。全凭殿下安排。北君临抬脚离开，衣角翻飞，转身的瞬间脸色沉了下来。好个柳青云，一听到他有难就急哄哄答应了，心思是半点都不带藏的。如果不是知道阿喜爱的是他早弄死这个柳青云了。既然不能弄死他，那就用他来给他女人孩子铺路，甚好。江小明那边的情况如何了？殿下，袁心安被白氏带走了，被黄员外的疯子儿子当妾了，每天被折磨得死去活来的。江福贵的根被苏氏割了，他都要恨死他了，每天都想着怎么弄死他。苏氏也每天恨不得弄死江福贵，觉得他是窝囊废，他一双儿女才没有过上好日子。这两口子每天活着就是想怎么弄死对方，真是绝配。让下面的人加把火。江福贵苏氏不死，江小明不会离开的。是，殿下。晚上，江不喜突然被北君临告知柳青云要认他当义姐，他的第一反应是不可能，第二反应是北君临胁迫他了。北君临，你要干什么？北君临见他反应这么大，脸色难看至极。你不想让他当帝，还是你觉得他当你心上人更好？你说什么呢？柳青云是我的恩人，我对他只有感恩之情，没有儿女私情。那就让他当你弟，顾对自家亲戚可是一贯很关照的。江不喜是知道柳青云对他的心意，让柳青云认他做义姐，他如何能如此残忍往他心上插刀？是淡忘还是不爱，都应该是他决定的事情，而不是受人胁迫的斩断自己的念想。我不同意。柳青云都同意了，结果你不同意，你还跟我说你对他没有情意。实在不怪北君临会这样在意，以前在放牛村，他就经常把找别的男人生仔挂在嘴上，他要是不行，就会踹了他去找别的男人，不守妇道，不知廉耻，什么是他做不出来？江不喜懒得理他的无理取闹。反正我是不同意的。江不喜，你自以为他柳青云很高尚，是他自己跪在姑面前请求认你当义姐的，他想通过你攀上姑这个太子呢。男人对于权力和女人之间一向分得很清楚，等他高官厚禄之后，大把世家千金任他选择，那还记得你什么江不喜江二喜？他不是说他是你恩人吗？你忍心中断他的仕途，斩断他想要攀附权贵的路？别人我不知道，但柳青云不会。江不喜相信柳青云的人品，这话让北君临气疯了。他就这么相信他，就这么袒护他，想到他为他谋划至此，他却不知好歹，还一心惦记他的老情人。看来是姑这些日子太纵容你了，纵容的你无法无天了。北君临怒气甩袖而去。隐身在昭华殿外的两名暗卫看到殿下怒气冲冲地离开了昭华殿，惊讶极了。他们对视一眼，殿下这是被侧妃娘娘赶出来了。太子殿下这天天翻窗当淫贼，侧妃娘娘还怀着身孕呢，哪里受得住夜夜承欢？殿下实在狂徒了急，一天都不给休息，也不怪侧妃娘娘受不住了。成威，太子殿下来了。妾身见过太子殿下。起来吧。张梅儿看着眼前俊美非凡的太子殿下，思念都要从眼睛里跑出来了。殿下已经很久没来他房中了。身体可有好些？谢殿下关心，妾身身体已经好了。坐吧。张美儿在旁边的圆凳上坐了下来。对于柳青云，你了解多少？妾身常跟在我爹身边管理放牛村，村民们的情况我大致都了解。柳青云可有婚配？并无婚配，
很多人都给柳秀才做媒，都被他给拒绝了。那他可有跟哪个姑娘有过私情？柳秀才长得好，又有学识，村里倒是有不少未出嫁的姑娘喜欢他呢，但是并未听说他跟哪个姑娘走得近。唯一走得近的只有侧妃娘娘。北君临转动扳指的手顿了一下，长得好又有学识，那么多姑娘家都喜欢，那毒妇就更不用说了。他之前霸占他的时候就说过寡妇的夜晚寂寞难耐，之前没他的时候，他每晚寂寞难耐的时候想着谁？他死去的相公还是柳青云？江侧妃的那短命相公长得怎么样？张梅儿不懂殿下问这个干什么，但还是回答道：朱家小哥长得五官端正，样貌身高都不错的，可惜就是死得早。北君临听到不由冷哼一声，幸亏早死了，不然他们娃都有好几个满地跑了，哪还有他的什么事？一想到那毒妇要生别人的孩子，他就想杀人，哪怕他才是那个后来者。江侧妃跟他那短命相公感情如何？妾身也不是很了解，但是朱家为了娶她进门，卖了唯一的一头牛。朱家小哥成亲前几天，脸上的笑容都没停过，想来他们感情是很好的。张梅儿见他越说，殿下脸越黑，声音也是越来越小。北君临自然知道他们感情好，那毒妇早说过了，他们郎情妾意，恩爱极了。但那时好像并没有如今这般烦躁，只觉得他那短命相公瞎了眼，娶了这么一个恶毒女人。如今再次听到他们感情好，觉得刺耳无比，半点都不想听。那女人就肤浅，没吃过好的，一个村里的穷小伙，随便哄两句私定终身了。要是早遇到他，吃过他这么好的，哪里还吃得下村里一身臭汗的穷小子？柳青云跟江侧妃那短命相公比，谁好看？柳秀才好看些。北君临脸色更难看了，那女人是看脸的，柳青云比他那短命相公还好看，所以他那些寂寞难耐的夜晚，定是想着柳青云。张梅儿看到殿下眸中翻涌着怒火，她突然意识到，他好像一直在说别的男人好。她如今是太子殿下的女人，怎能谈论外男？请殿下恕罪，妾身对殿下一心一意，绝无旁的心思。姑自然知道他现在对姑一心一意，因为姑比柳青云好看。太子殿下说什么呢？一连3天，太子殿下都去张成威房中。宫人来报太子殿下又去了张成威房中时，江不喜眼都没抬。以后太子殿下的动向不用禀报给我，他爱去哪去哪，跟我没关系。是。宫人退下了，心里不由嘀咕，别的嫔妃都十分关注太子殿下的动向，怎么侧妃娘娘一点都不关注，还说不在乎？斗志呢？难道腹中也有殿下的骨肉，摆烂躺平了？这几天没有北君临，江不喜一个人独占大床，一觉睡到天亮，简直爽死了，好吧？他还找他行踪，他疯了吧？深夜，隐身在昭华院外大树上的2个暗卫，看到了殿下在侧妃娘娘寝殿的窗户外踱步徘徊，好几次想打开窗户，想翻身进去，又收回了手，就这么僵持了几次，最终甩袖而去。看来殿下改邪归正，不做狂徒了。太子寝殿，一个黑影蹲在老母鸡的鸡窝前。姑将军睡了吗？老母鸡鸡头转了个方向，继续睡，可声音就跟鬼魂一样，一直跟着他。姑将军别睡了，起来聊天。姑命令你起来。一只无情的大手把姑将军从暖乎乎的鸡窝里抓了出来。因为某个疯子，老母鸡被迫睡梦中起来营业。你说他是不是夜夜在盼着姑来？不过姑才不如他意。老母鸡眼睛半耷拉着，声音没有精神。那女人无可救药的爱姑，姑不去她房中，她肯定躲在被窝里偷偷哭了好几回了。姑费这么大劲，为了谁？还不是为了她？结果她这么不知好歹。等着吧，过不了几天，那女人肯定会屁颠屁颠跑来向姑认错。太子寝宫门口守着的宫人抖了下身子，撞了撞身边的另一个宫人，声音发颤地说道：喂，你有没有听到里面传来一道极其幽怨的声音啊？殿下宿在张成威房中，殿内没人。真的好像有啊，你听听。我看你是太困了，幻听了吧？宫人摸了摸手臂上倒立的汗毛，他觉得真的是闹鬼了。明天要不要向殿下禀报？翌日，江不喜下床，连着几天睡了个好觉，脸上气色更好了。可有人就没有这么好了，玄极殿的宫人全部都战战兢兢，提心吊胆。难道是昨晚张成威没伺候好？偏偏今天不用早朝，殿下一天都在玄极殿，宫人们感觉天都塌了，哪位好人来救救他们啊？是不是换厨子了？一碗鸡蛋面做的难吃至极。今年这南边上贡的龙眼酸得要命，就拿这来糊弄姑。龙眼酸，小福公公挥手，赶紧让人把龙眼给端下去。工人端着龙眼下去，低着头走得很快，生怕遭殃。呸呸，这蜜枣怎么这么涩口？谁端上来的？一颗鸡蛋大，
咬了一口的蜜枣怒气地扔到地上，小福公公又连忙让人端下去。人呢？多抬几桶冰来，没看到壶很热吗？小福公公挥手，工人们哆嗦地抬着一桶桶冰进旋极殿。没一会儿，暴怒传来：你们想冷死姑吗？工人们又手忙脚乱地抬冰桶走。李安和赵武尽量放轻呼吸，降低存在感。你们杵在这里当没什么？赶紧滚！李安、赵武赶紧滚了。这是怎么了？干爹，你回来了。福公公，你回来了。回来了。李安和赵武像是看到了救星。咱家先去给殿下请安，稍后再跟你们聚。小福公公还没来得及提醒，福公公已经推门进去了。殿下，老奴滚出去！福公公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暴力声打断了。他赶紧屁滚尿流滚出来。殿下这是……早知道多请2天假了，回来的太不是时候了。干爹，侧妃娘娘不理殿下了，殿下这才发好大脾气。福公公跟了殿下这么久了，只见过殿下不理女人，还没有女人不理殿下的。蒋侧妃太不知好歹，竟敢不理殿下！殿下何等金尊玉贵，气坏身子可怎么得了？干爹，要不你去请侧妃娘娘，让她来哄哄殿下。上一秒硬气的福公公蔫了，他可不敢去招惹那位祖宗。夜晚，北君临在床上辗转反侧，睡不着。他伸手在软枕下摸出了一块布料，任谁也不会想到，不中女色的太子殿下竟然在枕头下面私藏女人的肚兜。如果是之前满脑子君子之道的北君临，他断是做不出这种狂徒举动的。可如今的他已经堕落了，一个毒妇把他从神坛上拉了下来，不但玷污了他的身体，还玷污了他的思想。毒妇，都是你害我如此。朝堂上，大臣们都不敢靠近太子殿下，省得被他身上的冷气冻伤。北幽帝连连看向太子，这个儿子是来上朝的，还是来释放冷气的？陛下，二皇子已在皇城门口数位多日，风餐露宿，未曾有半句怨言，足见其真心悔过，敬畏陛下。恳请陛下念其悔改之诚，召其回宫，再行训诫，既全国法威严，亦存父子情分。二皇子若真心悔过，便该严以律己，以立四面，而非盼着旁人求情脱身。袁丞相身为二皇子的祖父，应当劝其自省，而非急着为他开脱。谁若再敢求情，便与他同罚。父皇，儿臣近日见袁相面色憔悴，上朝时屡屡蹙眉眼咳，似是积劳成疾。丞相为朝廷操劳半生，如今身子骨难承重负，儿臣想着，不如请父皇恩准丞相暂且休养些时日，一来全了陛下体恤老臣的慈怀，二来也让丞相调理好身体，日后方能更尽心辅佐父皇。陛下，太子殿下体恤老臣，臣敏感妩媚，但若因这点小事儿便搁置政务，不但辜负陛下信任，也让臣心中难安呐。恳请陛下准臣继续留朝履职，臣定当打起精神，鞠躬尽瘁，不负陛下重托。袁相，还是身体要紧，朝堂诸事自有其他大臣分理，断不会误了要紧事，还请袁相以身体为重，莫要辜负了孤的一片苦心。太子体恤老臣，一片孝心可嘉，丞相忠心为国，朕亦看在眼里。但身体是本钱，朕不愿失去袁相这个栋梁。朕准许袁相在家休养1月，待养好身体，再回朝不迟。朝堂每一日都在瞬息万变，休养1个月，等回来哪还有他的立足之地？老臣遵旨，谢陛下恩典，谢太子殿下体恤。以袁相为首，拥立二皇子的大臣们皆面容凝重，却碍于帝王威严，不敢妄动。太子殿下真是好计谋，借着休养2字便轻描淡写夺了丞相权柄，还得了体恤老臣的好名声。也不知二皇子是哪里惹到了太子殿下，